啥物食？咱规个口仔要食。你若甲摕出去，当日要食啥？无地通食。爸爸妈妈甲遮个饼甲鱼交囡仔管理，就表示啥？你爱顾好，茫胖去咧，无咱饲条巴肚倒去。叫当学生开始问到下午早问的时候，小朋友真勇敢起来讲我有，伊也无甲爸爸问讲我拿去好不好？无呢，伊直接变讲我有。耶稣讲要伫伊的鱼仔甲伊的饼好给你。伊拢有想，但毋知叫妈妈两个臭头的，毋知叫爸爸修理的。伊拢想都无想哦，伊有一个感动，伊就摕起来互耶稣。甚至你会当想象，当你甲迄个五块饼的尾摕出来时阵，众人的眼光，啊，即个囡仔咱也是捌算数了，5000个甲即5个饼的尾，伊算袂出来吧？这敢有够通哦？大家遮这你也摕出来，你著无够，你搁摕出来，一定有人伫遐凄凄楚楚的，讲一寡闲仔话。即个囡仔啊，一路为伊的胃安尼开始行到头前人，一定听真侪人咧甲讲。这有够通招，啊，连这也袂晓，啊，囡仔人是捌啥物啊？这父母也管教一个，这也摕出来。伊一路行到头前，一定面对真侪人甲讲这个，但是这个囡仔不在意，他在乎的是什么？耶稣要我就给。所以也无问爸爸妈妈，也无咧利益人讲啥物闲仔话，伊真正一路行到头前互耶稣，啊来告诉咱讲啥物？耶稣用伊的5块饼2尾鱼。75000个人，有5000个人食到饱，所以你若发现，伫咱的社会上真侪即款的现象。有当时咱感觉无可能的，你一个人会当做啥物代志？一个人当顾偌济人，一个人当关心偌济人。你也无往个，你也无人讲顾摊面的好嘢，对无？也无人大公司，你也无股票无厝无田，你会当照顾偌济人？但是咱倒来看咱之前的新闻。迄个卖菜阿嬷有，卖菜阿嬷敢有厝，敢有田，敢好嘢啦？无为虾米伊会得总统奖？卖菜阿嬷无好嘢呢，但是为虾米伊的小爱能够变成大爱，感动台湾这么多人？就是阿嬷一句话啊，我就是袂晓，我会晓才安尼尔，我就照我安尼会晓认真去做，要安怎较侪人得到帮助。所以阿嬷伊辛苦赚的钱拢关互人。无论是互遐学校无饭通食，遐会孤立伊的，遐会需要的慈善机构，阿嬷赚钱全部拢捐出来。阿嬷做到啥物程度？是有讲伊做到手指头都变形的，酸痛到安尼，伫半暝拢会痛到白夹。阿嬷讲，只要我还睁开眼睛，我就做。阿嬷做不是为了别人，不是为了自己，是为了别人。就是阿嬷即款的心感动真济人。即个小朋友伊嘛无为着伊家己，因家己有通食就好。伊为着遮侪人来当互耶稣祝福，互因拢当地着通食饱，我愿意。所以伊摕出来一个小爱拿出来，让5000的人都吃到饱，成了一个大爱。所以，伫咱的信仰里，我们说不要看轻自己能够做的，要这样做自己能做的。哦，我们不要去想那些我们得不到的、我们不能做的事情，但是我们要去做我们可以做得到、我们可以实现的梦想。让我们的生命有不一样的改变。哦，这个小孩是一个愿意奉献的人，他有一个奉献的心，他愿意奉献，让众人都看到，哎，耶稣他是个不一样的人。因为这囡仔我可以讲，耶稣有办法行神迹奇事吗？不能，有无物件。所以囡仔甲耶稣斗相共，我耶稣会让给他这个形象，让所有的人看见他真的是神的儿子。所以让更多人相信，耶稣是上帝派来世间的救赎主，他的小爱行出了大爱。哦，小孩子为什么能够做这些？这样囡仔屁为什么当做这个代志？就是因为囡仔单纯，伊单纯，伊看到啥就相信啥，伊想到啥就感觉迄是啥。就咱囡仔，伊为了食糖仔啊，伊为着要食糖仔啊，伊会用尽伊所有的办法，反正伊就是要食着糖仔。伊毋管讲，即摆我是乖乖甲爸爸妈妈斗相共有糖仔通食，啊是我感觉顶有糖仔通食，啊是看到我有收入，反正毋管我就是要有糖仔通食。你想，即囡仔若是讲即款的态度，到尾有糖仔通食无？100%但是咱大人，啊，食一个糖仔就要做工课哦，
一汤啊，就爱搁甜哦，一汤啊，就爱搁唔修理哦，我规日莫食好啊。你若莫食损失是啥？是咱家己呢，因为你无汤啊通食。啊，咱的目标是啥物？爱有汤啊通食，啊，你就没有达到目标了啊。所以你看囡仔比咱搁较直接，伊单纯。所以我要治汤啊，就是毋管安怎，我就是要治着汤啊。毋管外在啊，安怎讲，安怎听，安怎，我就是要治着汤啊。因都是大人容易受到外在影响，治到安怎，到最后连糖果都没吃到。我们不但糖果没吃到，我们还限制自己，连其他的梦想都不要做。为了什么？不要太劳累，为了不想付出，所以我们拒绝了所有能够得到的祝福。囡仔伊愿意伊手撑出来，我就是要他得到了。反而是我们大人想太多，以至于我们什么都没得到。我们再来看牧羊人的大卫，他为什么能够立大功？伊伫咧旷野期，永远是连我来记者的，因为上帝拢会派一个什么小的毒蛇，以至于大的猛兽都会来挑战他。所以，一对小的毒蛇到大的猛兽，慢慢去训练什么？伊的信心跟勇气。原来我做得到，所以甩石是一天两天造成的吗？不是，他练习很久的，上帝都派很多动物让他练习。所以以旷野的磨练让他的信心增加，勇气增加，精准度达到100%。所以在让你王的面前讲，我可以做得到100%。所以那你囡仔嘛是需要训练的，他们也需要借由一点一滴的学习、肯定、成长当中，能够让他越来越有自信。小孩子有自信，我们就能够越加的得到一件事情，我们的小孩子是我们正面学习的力量。小孩子他有学习，我们就有成长，也可以激励父母更加的成长。所以要立大功是需要磨练的。撒母耳他能够成大事，他需要什么？他需要勇敢去做对的事情。做对的事情呢，就像我们小时候在教导一样，就算人家怎么挑衅你，请你不要出手打人，因为打人就是不对的。打人就是不对，但是别人做到这个代志，人亲门打一定跟他打，你不出手，难道白白被打吗？难道左脸被打，右脸也要给他打，还免费赠送？敢是安尼？不是哦，不是安尼哦，不是安尼哦。我们去做对的事情是安怎？是用有智慧去做对的事情。但是咱唔知的经验里面要去做对的事情，上帝安怎甲讲，咱就安怎做；圣经安怎教，咱就安怎去做。100%绝对袂走走。就算你若拄到危险问题时，上帝拢会甲你答。就像咱伫厝内，咱咧教囡仔共款，爸爸、妈妈啦，囡仔讲你去做什么？爸爸妈妈会甲斗相共，问嘛，不然你若做袂到，你会甲斗相共。因为啦是你叫伊去做，但是这囡仔去做，但是若是你叫伊去做，伊家己学袂久的，你嘛袂甲斗相共，等下你会搁甲修理。爸爸妈妈都没讲，为什么你自己做，造成这样子的困扰？洒了一地的水，翻了一地的奶粉。所以看囡仔自细汉咱咧教伊爱坚持去做对的代志，伊较大汉的，伊就会找到方法，要安怎去做对的代志，用对的方法，用对的方式，袂去因为你做对的代志，互欺负，互踢笑，互看轻，甚至人会尊重你，感觉你就是勇敢愿意站出来，勇敢愿意站出来。你若是讲你若训练囡仔今天愿意为了对的事情站出来，将来我们家发生事情，也会有人愿意为了我们而站出来。为什么？因为你也愿意为别人而站出来。所以社会是互相斗相共，你今日愿意主动帮人吧，另间人就愿意主动帮助你。但是今日你若敢看家己的，像安尼发生代志时，你嘛会当看你的。但是安尼社会绝对是无温暖，嘛袂幸福。咱人本来就是爱互相斗相共，才会成长，才会得到祝福，人生才会圆满。就像夫妻一样，人家说夫妻有夫妻脸，但是咱一般咱嘛讲，翁仔某是相欠者，为什么相欠？就是因为各有优缺点嘛。丈夫的优点一定是补足妻子的缺点，妻子的优点一定是补足丈夫的优点。但是反过来想，丈夫跟妻子也各有缺点，那个缺点怎么办？在爱里面，在婚姻里面，我们彼此去磨合，彼此互相去调整，彼此退让一步，用爱也为了爱愿意改变自己。但是呢，到某种程度，有些个性是不能改变的，那就要怎么办？用爱来包容彼此。
所以婚姻的承诺不是说我为了婚姻，为了爱我，你要为我付出一切，但是我不用改变，你是爱。婚姻的爱是说我愿意为了爱，愿意为了婚姻改变我自己，让这个家更圆满，让这个家更幸福。但是如果我没办法改变的，请你包容我。夫妻双方如果都用这样的态度来讲，这个家就有爱，小孩子也从小可以学到，原来爱是这样。爱不是说完全的改变，爱是什么？也有包容的时候，也有忍耐的时候，那这个才是真实的爱。因为有些事情是我们不能改变的，但是我们要做什么？我们可以改变。不要说我明明能做，但是我们不做，但是又去挑剔那些我们根本做不到的事情。这是没有必要的。无比恶意的小孩子，为什么他能够行出大爱？是因为他勇敢去做，他做他该做的，也做他能做的。他没有跟耶稣说自告奋勇的不然我跑几公里到那个隔壁村庄找看看有没有东西吃，没有，他做他能做的，也做他该做的，就是他手上有。所以他的付出，他的小爱变成了大爱，让所有的人都感受到这个小孩子真的不简单。所以到圣经到现在几千年了，3、4千年都还在写这个小孩子的故事，让我们怎么成为佳话。所以我们对小孩子的教导是他们一辈子，甚至是世世代代的祝福。所以我们要珍惜我们的小孩子，以及他们，只要我们愿意教导他们，他们也有成大事、立大功、行大爱的时候。所以我们要去发掘我们小孩子他们的优点跟他们的缺点，优点要去鼓励他们往优点的方向走，做得更好；缺点的要学会包容。所以你发现上帝创造每一个人都不一样，一定有他的专长跟优点。或许在别人眼里，我们可能没有手没有脚，我们可能缺什么缺东缺西，但是上帝已经给我们足够的力量、足够的信心勇气，去活出生命的价值。不管你是什么样的外表的人，我们都已经得到这个力量。就算没手没脚的，他也可以享受人生。所以重点在于我们的心，而不是在于我们拥有的多少。我们心如果向神敞开，神给我们的祝福会帮助我们，用我们少少的东西成就他的大事。所以圣经有一句话告诉我们说，你如果能够信的话，在信的人是凡事都能。而且我们要记得，假如我们虽然有力量不够的时候，但是靠着主耶稣给我们的能力，给我们的力量，我们凡事都能做。我们一起来祷告。亲爱的主耶稣，我们谢谢你，通过你所赐给我们的儿女，通过他们的教导，通过他们的学习跟成长，再次成为我们人生的借鉴。求你帮助我们，让我们做父母的有智慧，能够成为儿女好的榜样，能够帮助他们建立一个幸福美满的家庭。在你的信仰，在你的真理，在你的爱里面，让这个家洋溢着欢笑、平安跟喜乐。求你帮助我们的小孩子，也愿他们在我们智慧的教导里面，能够平安的成长，能够找出他们生命的优点跟他们的才能，使他们在社会上能够活出人生的价值，也能够活出生命的意义，使他们在追寻人生过程当中，也能够认识主耶稣，你成为他们生命的贵人、生命的帮助，使他们一生能够依靠你，能够不断的改变自己不好的个性、不好的言语跟行为，使他们在你爱的保护里面，能够往那正向、光明、受激励的心，能够努力成长。愿主耶稣你帮助我们，也帮助我们每一个做父母的和做儿女的，都能够活出你生命的样式，能够活出一个得胜丰盛的人生，蒙受主耶稣你的祝福。我们这样子祷告祈求，感谢奉主耶稣基督的名。